一根木头敲2下就能賣高價，米線摆個盤就能成盛宴。明明在本土都只是街頭小吃，卻能人均200，刷爆朋友圈。這波雲貴川 Bistro 潮流到底哪來的底氣，讓中餐漲價？當其他餐廳還在老實巴交的現炒現賣時，雲貴川 Bistro 已經靠着花里胡哨的擺盤爆火全國。2024年，全國小酒館式餐廳的市場規模達1574億元，而其中雲貴川 Bistro 這一細分品類規模將近100億元。打開大眾點評搜雲貴川 Bistro 北京、上海、廣州的門店評分基本都在 4.5 以上。例如開在上海、北京的雲貴川 Bistro 排隊3小時起步，而武漢的野果直接被稱為排隊王，1號難求。成都的雲南 Bistro 山從山最少也得排隊1小時才能吃上。可曾經在年輕人聚餐清單裡穩坐 C 位的還是川渝火鍋、貴州酸湯魚等這些品類，怎麼突然被這種不土不洋的 Bistro 搶了風頭呢？近幾年，隨着電視劇《去有風的地方》熱播，消費者對雲貴風味也產生了好奇。雲南菜和貴州菜作為地方性的特色，一直以酸辣口味菜品奇特出名。特別是近1年來，這2種菜系似乎擺脫了鄉土菜的標籤，成了下沉市場高攀不起的新寵。可為啥這種 Bistro 卻成了年輕人的偏愛了呢？要搞清楚雲貴川 Bistro 的漲價底氣，得先聊聊 Bistro 這個概念。Bistro 源自法語，原本指的是法國街頭那些平價小酒館，主打家常菜品，配上性價比不錯的酒水，是法國人下班後和親朋好友相聚，輕鬆喝酒聊天的好去處。氛圍那叫一個接地氣，就跟咱國內的路邊大排檔差不多。但這 Bistro 漂洋過海來到中國後，就發生了翻天覆地的變化。一邊是有潛力的雲貴菜，一邊是正熱門的 Bistro。老板們腦子一轉，這不就是1+1大於2嗎？於是雲貴川 Bistro 就誕生了。簡單說，就是把雲貴川的酸辣鮮口味裝進 Bistro 的精致殼子裡，一下子就成了爆款。雲貴川 Bistro 的裝修特別有特點，又有自然野趣，又不失都市的精致，坐在裡面感覺很放鬆，還帶點異域風情。去大理太遠，去苗寨太貴，但走進一家雲貴川 Bistro， 排幾個小時隊就能暫時忘了上班的累，給自己泄泄歪味。這種氛圍對餐廳能不能火太重要了。不過說到底，火不火還得看味道。在雲貴川這個組合裡，貴州菜意外成了 C 位，它用毛辣火發酵出酸味，再加上野生辣椒、木薑子，這些香料辣得很特別，比麻辣溫和，又比番茄酸的有層次。大家可能沒注意，中餐裡辣、鮮、酸是最受歡迎的3種味道，而近5年帶酸味的菜增長最快，增速有 18.4%， 这跟貴州酸湯火起來的時間剛好對上。據企查查的數據，現在國內有9017家跟貴州酸湯相關的企業，一半都是近5年成立的。不光是貴州酸湯，最近渣渣牛肉、海南糟粕醋、泰式冬陰功這些酸口美食也都從地方火到了全國。而且酸味因为是发酵來的，大家覺得健康，現在都講究養生，自然就更受歡迎了。再說說價格，打開點評 APP 看北京的 Bistro 榜單，前50名的餐廳平均人均要206.42元。舉個例子，有家人均280元的京味 Bistro 賣的創意菜裡，一份臭豆腐配炸窩頭能賣到52元，老北京涼麵分量小的可憐，還賣38元，雞尾酒100元起。為啥這麼貴？其實就是搞包裝，昏暗的燈光，精緻的擺盤，手寫的菜單，再用點做餐搭配精選這樣的詞，菜好像一下子就變高級了。說白了，大家在這兒花錢更多是為了氛圍和情緒，不是單純為了吃那口菜。雲貴川 Bistro 從2024年崛起後，門店雖然越開越多，但也有不少餐廳被消費者吐槽。在小紅書上有不少關於雲貴川 Bistro 避雷的帖子，例如量少價貴還難吃，簡直是 Bistro 刺客，口味複製粘貼，只能拍照打卡等等。而雲貴川 Bistro 除了這些問題，還有自己獨有的槽點。首先是名字太像，幾乎都帶山火花雲這些字，後面再跟個雲貴川 Bistro。其次就是菜太雷同，雖然說 Bistro 主打精緻，但雲貴川 Bistro 卻走流水線路線，把家常菜換個包裝就賣高價，翻來覆去就是酸湯煮牛肉、魚、土豆、雞、黑紅三剁、包漿豆腐這幾樣。好多人吐槽，吃了一家就像吃了所有家，完全沒新意。還有個有意思的現象，現在有名的雲貴川 Bistro 大多是外地人開的，對真正的雲貴川人來說，這些店的味道一點都不正宗。比如折耳根，在雲貴是家常菜，但很多外地人吃不慣，而這些 Bistro 裡的折耳根要麼做的不地道，要麼為了迎合外地人改了味，雲貴川本地人吃了都搖頭。其實說到底，吃飯這事兒，氛圍和情緒固然重要，但好吃才是根本。如果只靠玩概念、搞氛圍，不把菜的味道和品質做好，再火的潮流也長不了。雲貴川 Bistro 要是想一直火下去，還得在創新菜、提升味道、合理定價上多下功夫。畢竟大家願意花錢是想吃得開心，不是花冤枉錢買個朋友圈素材。